嗨，观众朋友大家好，咱这是台湾土狗精彩有三九版路分析，咱来看22个头一版啊。22个头一版吼，咱对这个吼，对这个这三礼拜吼。咱来再用起来，这三礼拜吼，来甲分析啊吼，12个吼，这个12个吼，来甲这个27个，合39吼，合39吼，啊这个08个，吼，甲这个31个合39吼，啊这个30个，来甲这个09个合39。啊，产生27、31、09，啊，咱落来吼，伊这开出来吼，啊，咱落来看伊安怎过来开牌啊吼，伊即马佫踅倒转来吼，伊即马来开3支对无吼，开27、31，吼31、09，伊即马落来，伊对遮来，伊换。这27个，甲这13个第一支合40，合40倒转来，吼，啊，这个31个，再甲这个39个合40倒转来，啊，这个39个若要合40个，就要这个31啦，吼，31啦，吼，这个31啦，吼，伊这合39、39、39倒转来。伊下期的时，伊即马合这3支出来，伊即马期7个再搁合下期这支13个合40，啊31个再合09个合40，啊即马09个若要合40，是毋是爱搁走一支31个出来吼？啊，等于即个宝斗，这3支宝斗加1落来，吼，啊落来时吼，伊就变做换，伊怎啊走安尼过来？伊换3支走这个西面的过来，哦，走这西面的过来，吼，伊本来是安尼嘛，哦，安尼走落来，啊，即马换走安尼落来，换走安尼落来吼，啊，即马时吼，你甲看吼，伊即马这个13个吼，13个时，伊即马来合一个43个，吼，13个，咱即马甲拄甲一个吼，啊，做落写，哦，伊即马这个13个含30，就写这个含30合43，哦，13个含30合43，啊，即马13个含31合44，啊，含35拄啊合48，吼，伊含31拄啊合13个拄含31合44，啊，含35拄啊合48，啊，这个09个呢，09个呢，伊拢减1落来，伊这合43，伊就合42，吼，这个09个合42，合42啊，这合啊吼，合42，合42，吼，09个写遮好，09个合42，就是33，吼，伊13个合43就是30，啊09个合42，哦减1落来就是减1落来嘛吼，43合43，爱即合42，啊09个合4233，啊伊13个合44，伊就来合43，啊09个若要合43呢，吼，是毋是爱一支30个，吼，一支30个，吼，啊伊13个合48，伊09个就要合47，吼，合47，合47的时吼，产生一支38啦。吼，安尼
看有啦吼。伊啥物合43、44、48，哦，伊即马09月伊就减7落着，伊43伊就42，伊44伊就43，48伊就47，吼，咱31个咧，共款，共款，伊安尼减落来，咱就对减落来，伊43、42伊当然就爱合41，44、43伊当然是爱杀一个42。48、47，伊当然爱一个46个31个46个，所以31个若要合41个，就是爱一个1空个，31个若要合42个，就爱一个11个，31个若要合46个，就爱一个15个，所以产生即个一组牌。一组事业的排记出来吼，伊这13合43就是3空合44就是31，合48就是35，产生13、3空、31、35，49即摆来时09个09个时吼，伊即摆倒转来嘛09个合43、42，就42就是33，合43呢就是34，合47就是37，伊佫产生46出来即摆先31个，伊若要合安尼呢，就是爱31个要合40个，伊拄啊43、42，伊就爱合41，就是1空的，42、44、43，伊就爱合一个42个，就是11个伊48合48合47，伊就爱合46。所以爱一个15啊，一个15啊，所以伊这就产生这49啊，13、3空、31、35一组09、33、34、38，09、33、34、38一组，即摆31个就是31、1空、11、15，产生一组牌伊这就是对12空83空合39，合39，合19，落对总出来看伊会开啥货安尼拄啊合出49啦49这是拄啊有看拄啊合起来做参考啦这原来是爱以学着为准恁有学着为准啦办路是做一个大家做参考的尔你若要较准确的你着爱互恁学着为准才来使用啦咱过来讲解一百啦讲解一百一百的时来咱用这个用这个100啦。这个31个来甲下个39个合40，27个这个27个来含这个13合40，这支呢，若要合40呢，是毋是爱一个空王的伊这若准讲即支是空王的啦你甲看，伊这顶悬顶悬一支换一支空3的甲即个37个合40即个空5的来含即个35合40，即个空4的若要合40，是毋是爱一个36个伊造成安尼伊这
伊这合四十，吼，啊，伊这合四十，啊，拄啊300937一碰，吼，啊，伊27个含13合四十，啊，05个含35个拄啊合四十，吼，啊，拄啊1335拄啊30一碰，吼，啊，即马即个35个了合四十拄啊一支05个，啊，这04个若要合四十呢，拄啊爱一支36个，吼，所以伊即摆吼较简单啦吼，05、36吼会产生一碰5碰吼，啊这是简单的做法啦吼，啊如果你若有学着时吼，哦再来使用啦吼，啊这就是咱的头一版吼，啊咱的头一版吼，就做到遮啦吼，啊咱遮是一个零负担的一个频道，啊如果你若感觉我讲了，哦还佫有几分仔道理吼，你用麻烦你甲我试一个订阅，甲分享，啊感谢各位的收看。